Yes. Hi, Max. 对。 M5 clear 15 clear 30 processing to clear H1 safety H4 safety day 1 clear power cap 我还是要注意一下啦，因为这个 M5 的 support 太过靠近了，六个点数而已，所以呢我这个 power cap 的话呢，再加上 M1 少了这个红点啊，所以 M1 没有红点的话呢，是有一点点的风险啊。再加上 M5 呢，好像很多 support 啊，这边又有红绿绿，这边又有红绿绿，这边又有红绿绿，这边又有红，这边又有，所以呢，这个 M5 看起来真的有太多的 support 啦。OK。所以要进的人呢，可以留下你们的 TP 价位啊。OK，GZ， 哇，有 blue arrow 了喽。H1 蜡烛 safety zone 30 clear 15 clear M5 A1， 这个 lead support 13个点数 M1 clear， 这个如果要进的人呢，可以，但是呢，现在的话呢，离原本进场点呢，已经有10个了。离原本的这个进场点有10个点数啦，所以再加上最后一个 error 是 blue error， 所以看一下 M5 clear 15有蓝点， M3 又有M3 最后一个是 error， H1 是 safety zone， 这个 H4 是 safety， day 1是 clear， 这个有点风险啦，要进的人可以，但是风险蛮大的。 OK，我看一下我的 power cap 啊， M5 clear 15 clear 30 processing to clear H1 building resistance H4 safety day 1 clear 啊哈，拜拜，过掉了，我的 power cap 过掉了。 OK， 我的 power cap 唯一一个 M1 有 ping error 的，看一下啊， M5 在 support area， 恭喜你 Max，15 clear 30 processing to clear H1 safety zone， OK， 没劲。GA M1 有 blue arrow， M1 有 blue arrow， M5 蜡烛是 A1， 15是 processing to clear， 30是 processing， 所以这个要等 M3 实现， GA 等 M30， OK， GA 等 M30 啊。OK， 来，这个 GCAT， 哇，这么过掉了。M5 clear， 15 clear， 30 processing to clear H1 processing 啊 ，H1 safety day 1 safety， 拜拜。GCAT 过了 ，GCAT。OK，GCAT 过了啊 ，GCAT 过了啊，太快了。GA 没有。GA 没有 ，GA 最后一个 error 是 blue error， 要进的人啊，注意啊，要进的人请注意啊 ，M1 是 blue error 啊 ，M5 蜡烛是 clear， 15蜡烛是 processing to clear， 30是 processing 而已，所以 GA 的话要进的人请注意啊 ，M1 有 blue error，M1 有 blue error，OK，M1 有 blue error。M5 蜡烛是有力度，15蜡烛在 processing， 30在 processing 而已，所以这个的话要注意啊。GCAT 拜拜 ，OK，GJGN 有进的人都应该 TP 了，但是因为最后一个 error 是 blue error， 最后一个 error 是 blue error， 所以我没进 ，OK， 我 M 的这个 GCAT 过掉了。剩下 GA 了，OK， 哇，今天很多 logic trading 了，OK， 今天有很多 logic trading 啊，来，这个线上的人啊，看一下有什么货币对啊，我的 GN， 我的 GJ 我没进，就是因为有 blue error，G friend 也有 blue error， 我没进。GU 也有 blue error， 我没进 GCAT 过掉了，哎呀 ，OK， 没事，
OK。OK， 来来来来来 ，GAR，GPP，TP12个 P 的，恭喜你，恭喜你，全部英镑你 TP 十二个 P 的。OK， 嗯 ，OK，M5 蜡烛是 Safety Zone。十五啦，足够三十 processing 足够啊哈哈，哇，这个拜拜 ，OK， 英镑拜拜了，嗯 ，GM 拜拜 ，GJ 拜拜 ，G Frank 拜拜 ，GU 拜拜，剩下我的 G Cat 啦，哎呀 ，A one 啊，十五 clear 三十 clear，H one clear， 哇。恭喜你 ，Derek！ 恭喜你，恭喜你，恭喜你啊 ！OK， 啊 ，GK 的 TP 啊 ，OK， 看一下啊 ，Steven finally get a nice trigger shot， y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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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up， 看一下啊，GA M1 有 blue arrow，M5 是这个蜡烛 clear 在 support area。十五 processing to clear， 三十 processing to clear， H1 or D， H4 safety day one clear， 来来来来 ，GA 啊 ，M1 clear signal 了 ，M5 蜡烛 clear， 十五 clear， 啊 processing to clear， 三十 processing to clear， 哇，这个十五三十有一点点的不是很好啦 ，OK， 如果要进的人啊，这个风险有点高啊。十五三十的蜡烛还在 processing to clear， 所以呢，抛 OG 的话，风险有一定的高啊。现在要进的话，现在要进的话，风险一定的高啊。十五好，三十还好，十五三十都还好，所以要进的人啊，这个风险有一点点高啊。抛 OG， 抛 OG， 抛 OG 啊。要进的人，这个风险有一点点的高啊。我看一下 M5 先，这个一直在 support area， 十五蜡烛 processing to clear， 三十 processing， 抛 OG 啊。这个如果要进的人啊，风险有一点点的高啊，因为十五三十的蜡烛呢还在 processing to clear， 所以要进的话呢，这个风险有一点点高。OK。风险有一点点的高，如果要进的话，如果要进的话，这个风险一定一有一点点的高啊，因为十五和三十的蜡烛呢都在 processing to clear， 那么如果下一支蜡烛在十五的蜡烛开在 clear， 三十的蜡烛开在 clear 的话呢，就有可能还会再继续下 ，OK， GA， GA。Oh, max 23个 P 的吧，恭喜你，恭喜你 ，OK， GA 啊，我进了，我进了。如果要进的人呢、啊，这个风险有一点点的高啊 ，OK， GA， GA， 要进的人这个风险有一点点的高啊，因为他 trigger 来了 ，blue L 从这边 shift 过去 ，blue L 在这边呢，然后他 shift 过去 ，M5 的蜡烛呢，这一支蜡烛变成 set。Setup resistant 就是绿红红，十五的蜡烛是 setup resistant 绿红红，三十也是变成 building resistant， 所以 M 三十的蜡烛还不是很好 ，H one 的蜡烛是 H one RD 啦，所以如果有进的人呢，请留下你们的这个 TP 价位啊，如果有进的话，请留下你们的这个 TP 价位，有进的话，有进的话啊，我进了。但是我还没有 set TP， 因为呢我在等 M34 的蜡烛出来。OK， 我进了，但是我还没有 set TP， 因为我在等 M34 的蜡烛出来。如果 M34 的蜡烛 clear， 十五的蜡烛保持在 clear，M5 的蜡烛保持在 clear， 那么 M1 的话呢，我再 setting 我的这个TP 啊。所以现在 GA 的人啊，我们在等。OK。GA 的人我们可以再等OK， 我们再等多一个五分钟啊，看一下这个 M34 的蜡烛啊，
15的蜡烛啊 ，M5 的蜡烛啊，再看 ，OK。所以如果要进的人呢，可以留下你们的这个 TP 价位。我还没 set TP， 我还没 set TP， 因为呢，我在等这个、这个什么，这个 M34 的蜡烛，再加上今天的流动量会有一点点的大，所以呢，所以啊，我可能会开 TS 啦。不可以开五个啦，五个太少了，因为这个波动太大了。可能我一开的话呢，我就开个100个 point， 然后呢让他去走吧。嗯 ，D1 nice， H4 nice， can shot 高高啊。D1 clear good， H4 是 safety zone 很好。H1 building 啊 set up resistant， so building M5 set up， M5 也 set up good。对对对对对，所以呢 GA 啊，我在等 M34 的蜡烛啊，如果有进的人请留下你们的这个 TP 价位啊，嗯 OK， 如果有进的话 M5 cut white yep 变成 A1 啦，好塞，对啊，所以我在等多一个三分钟OK， 我再等多一个三分钟啊！我还没有 set TP， 我也没还没 set 这个 TS， 因为我在等 M34 的蜡烛。OK， 我在等 M34 的蜡烛。如果 M34 的蜡烛保持在 clear 15的话，保持在 clear M5 的蜡烛做多一个 clear signal 的话呢，啊，那么就有可能呢，我去看 M5 的 support 在哪里。M5 的 support 在这边啊，如果真的是好的话呢，它就会下更多啦。OK， 所以还有两分钟。OK， 我还没 set TP， 啊 ，GA 我还没 set TP 啊。我再等多一个两分钟。现在十个币了。OK， 现在十个币了，我已经有十个币了这边。GATP 15个币，恭喜你嘛，恭喜你啊 ！M5 蜡烛 clear 15 processing to clear 30 processing to clear H1 set up H4 safety day 1 clear signal OK 很好，我还在等多一分钟，我在等 M30 的蜡烛开啊 ，more 的 demand， 满身英镑的蜡烛就要开啊，对 ，shot 高高，GATP 恭喜你 ，Derek， yep， 今天没有新闻，对，但是这个伦敦 lockdown 啊，所以英镑应该会有一个很好的交易啦 ，OK。呀 ，shot 呢 ，not this scare，yup， 所以我也在等啊 ，OK， 我也在等，所以来还有一分钟啊，我们在等 M30 的蜡烛，OK， 如果你在线上的人呢，注意还有什么货币对可以看的 ，OK， 我在等 M30 啊，如果它不美的话呢，我们就手动平仓 ，OK。如果不没的话呢，我就会手动平仓；如果没的话呢，我就会 set TSL 这个 GA 啊 ，OK， GA 啊，如果没的话，我就会 set T 啊、TS； 如果不没的话呢，如果 M30 做 support， 15做 support， M5 做 support 的话呢，我就会手动平了，啊 ，OK， 注意啊 ，OK， 注意啊，我 refresh。M30 蜡烛保持在 clear 在 support 上面啊 ，OK， 15蜡烛保持在 clear 在 support 上面 ，M5 的蜡烛呢，看一下啊 ，M5 的蜡烛呢，在这个 support 嘛，哦，准在 support 啊 ，OK，M1 蜡烛哦 ，M1 蜡烛还好，因为它做一个 set up support， 绿红。这一个蜡烛又在 safety zone， 所以还有机会再下。所以呢，现在啊，30方向有了，15方向有了 ，M5 的力度也有了，
所以 M1 的蜡烛也保持在安全区。现在多少个 P 了？ 13 个 P 了 ，OK。现在我有13个 P 了啊。现在有这个 Profit 13个 P， 我还没 set TS， 我还没 set TS， 我希望它下更多，我 set 200个 point， 我 set 200个 point 啊。现在多少了 ？OK 了，现在有多少了？现在15个 P 了 ，OK， 我 set TS， 我 set TS 啊，我 set 100个 point。我 set 100个 point，OK，、okay, 我 TS 我保本了，这边我保本5个 P 了，啊哈 ，OK， 我保本5个 P 了啊 ，M5 safety 15蜡烛 clear 30 clear 啊，下来多一点点，不要上去先，不要上去先，啊。有 ，OK 啦，有保本5个 P 了，可以啦，可以啦，可以啦 ，OK 啦 ，OK 啦，下去，GA 啊，M5 蜡烛 Safety 15 Clear 30 Clear， 不要动到我的 TS， 你下去更多哦、M1 做一个 Building Resistance， 15 30方向还有，只是 M5 的力度在安全区又在 Support 的上面。所以呢，现在我希望 M1 做一个 setup，M1 做一个 setup resistance 啊，绿红红啊，那么就非好啊 ，OK， 就非常好了。所以呢，现在啊，我已经保本了，我已经保本多少个 P 了？我已经保本5个 P 了的，我已经保本5个 P 了的。所以我希望它再继续下，让我的 TS 可以再继续的掉更多啊，来了来了。可以啊，下了下了，啊 ，good， 啊哈哈，来吧 ，TS 继续下吧，继续跑啊，对了啦，耶，呀，哦 ，M1 蜡烛是绿红红，啊哈，再继续掉吧，，Max Limited 啦，那么快啊。M5 蜡烛 safety 15 clear 30 clear H1 setup H4 safety day 1 clear 啊哈，哎，现在多少个 P 了啊？10个 P 了，哇，我保本10个 P 了 ，good， 不要动到先，不要哦、，OK， 我去看我保本多少先啊 ，OK。来，我的话呢，我这个啊单子的话呢，我大约有十多个 P 吧，十一个 P， 我保本十一个 P， 就是我有 TP 了十一个 P 啦。OK，GA，good， 我保本十一个 P 了啦，因为今天的这个英镑呢。lock 到啊，所以呢，今天的流动量会非常大。如果你开五个 P 的这个 TS 的话呢，可以还是可以开五个 P， 只是呢，它的这个 volume 太大了，所以你开更大的话呢，它会有一个更大的浮动，可以让它上下。所以呢，这个 GA 的话呢，哇，我 TP 11个 P， good， 我 TP 11个 P， 啊哈。Good. GA TP 谁 alert 啊？Max 对 ，Max 跟 Kevin alert 的 ，Max 跟 Kevin alert 的 ，Kevin 的 TP 吗 ？Kevin， 你有 TP 吗？我 TP 了11个点数 ，OK， 我 TP 了11个点数啦。所以现在的 M5 蜡烛是 support 啦，变成了绿红红啊，不。红绿绿变成一个 support， 15蜡烛也变成红绿，30也变成一个红绿啦，就是现在呢都有这个支撑了，那么 M5 也做一个 support 了， M1 这一边的话呢，如果还没 TP 的话， M1 做一个红点出来， OK， 上来这边 M1 做一个红点，
M5 这边的话呢，做一个 building resistant， 做一个 building resistant， 绿红红变成一个绿红红，做一个 building resistant。15的蜡烛保持在 clear， 30的蜡烛保持在 clear， 那么它就会再继续的下更多。如果还没 TP 的人啊，如果还没 TP 的人 ，OK， 我的话我已经出了，我已经动到我的 TS 了，所以我已经出场了，我已经出场了的。所以 M5 的话呢，现在啊做一个 support 了 ，OK。15蜡烛 clear， 30蜡烛 clear， OK， 所以 M1 等它上来做一个红点，那么它就会再继续的下来了， OK， 好吧，来 GA 啊，如果还没 TP 的人可以注意，如果还没 TP 的人可以注意啊， TP 的人就恭喜你们啦，恭喜你们啦，嗯， OK， Kevin TP 了吗？ Kevin TP 了吗？ KevinCalling Kevin, calling Kevin. 嗯 ，OK， 我 TP 了11个点数啊。OK， 来，看一下这个线上的人啊，还有什么东西可以注意的？嗯 ，OK， 我去一个厕所啊，你们等我一下啊。注意 GA。